好，那今天我们开始要介绍第10章哦，就是卧室。那卧室的话，当然最多出现的物件哦，就是布料。那包含窗帘啊、床单啊，还有棉被、枕头，这些都是布料。那我们呢，在 Max 里面，它其实有很强大的布料系统。我们从上面这个地方按右键，空白处按右键，然后会有一个 Max FX Toolbar。那这里的话，随便一看也知道谁是布料，就是这一个这个。那我们一开始的话我们先做一个桌子，然后再用一个桌布桌巾把它包起来这是最基本操作。首先先建一个 box 任意的，好，那尺寸让它差不多像50、53，接着把它往上移先移动归零之后再往上移。好，然后接着再画一根桌角，从上视图看。好，那用比例调整到差不多之后，我们复制成4根那这个桌角并没有要让它产生碰撞，所以主角呢还是那个桌板。好，接下来呢，我们来做一个 plane 当成桌布，切到上视图那 plane 大小也是任意的。好，把它移到中，就是还是归零好了。那这里尺寸也让它长宽一样会比较方便比如说90。好，都 OK 之后我们现在把它往上移，好，做最简单的测试那在 Max FX 里面呢，它物件基本上分成3种，一种是 Dynamic 这个叫动力学物件，这个是接受重力就是往下坠，那我们简称 D。那第二种的话呢，是比较偏向横向位移的像火车就是它会左右移动的，有一个速度感，像要打保龄球的那个保龄球，那这叫 K Kinematic。然后还有一个是不会动的，就 Static， 就是像桌子、家具这些就 Static 静态的物件。那我们现在当然选中桌子之后，全部给它一个 S 就是 Static， 然后再选上面这个物件，然后给它一个布料，布料就是 Close。然后你可以看到，当你点击这个布料物件的时候，它在它的修改面板会自动加一个 M Close。好，那现在呢，操作非常简单我们只要按下播放就可以了。播放看看，这是播放按钮。好，它就变这样。那我们颜色把它变一下那这个时候有个问题，为什么它会离这么远呢？这个有几个成因。第一个，你的面数不足第二个，它有设定布料厚度间距，这个设的太大了。不过那个都没关系，我们现在先来加高 plane 的数目。那这个意思就是说你在修改器里面的东西，如果你改它的下层这个不保证执行结果会正确。那所以说我们干脆把2楼的修改器先砍掉。我们把这个布料的面数先加高到30×30，加了之后呢，再给它一个布料物件，这个时候再播放第2次。你看它的质感就很好，可是还是有点像塑胶布，就是说它可能没有像布料那么柔软。可是基本上，如果说这个要让你建模，要建非常非常久，可是它只要一往下掉就跑出来，那要退回去重新执行也非常方便。这是退回，这是执行，就这么简单那以前要算这个是相当难的，可是因为它一直在改版2016就更强它的布料会更自然。好，那现在呢，我们暂时先做到这里，先试试看基本桌巾所构成的一个布料物件。那接着我们来调整它的那个布料的质感。现在目前的话呢，看起来有点硬那要怎么样让它比较柔软就是我们再看一下右边的性质里面，
它其实最重要只有2个哦，一个叫做 stretchiness 哦，就是拉伸，第二个 bendiness 是弯曲。那这2个控制它的质感，我们现在其实在播放的时候直接可以拉动，它就会下垂，有没有？如果说它是0的时候，它是维持原样，当你稍微动一些的时候，它就会一直下垂。这是拉伸，像果冻一样。然后第二个是弯曲，弯曲就是布料它变得比较平，有没有？会变这样。所以你要很平整的捉筋的话是这样，所以当然都不可能到这种程度了，你可能都是要退回来一些，让它感觉呢比较合乎真实。好，那现在问题来了这个是很真实没有错，可是它的桌角会有点这样这是因为它对于物件的判定的问题。那在底下这里，它这里有防止自我碰撞，就是布料本身不会交叉，然后还有它的一个厚度。那 collide to rigid body 就是说它跟钢体产生的碰撞的距离。假设这个把它拉高，它变这样，有没有？我们钢体并没有那么大，可是你看它好像一个空气罩把它包住。这个是因为我们事实上有设这个距离。那如果距离比较小的时候，它就会变成这样，等于说它紧贴着它，而且它判定会比它小，所以说这个也是很重要的一个重点。那我们现在假设把它调到比较合理一点，这个要退回去下来，让它重算，有没有？那这样子就很 OK， 就是你这个距离合适，然后上面的拉伸跟弯曲数值合适，那就可以做出我们理想中的布料。那当然布料需要厚度，当你全部觉得这个布料 OK 之后，就要把它固定，不然的话它永远会一直变嘛，那这个只是暂时状态。那怎么样才是永远固定这个时候我们要按下这个 bake， 就是烘焙嘛，那烘焙指的意思就是说让它出炉的意思让它成型。那这时候我们按下 bake， 然后它会计算。那你底下的影格数目要够它成型那现在当然是够，因为它只是让它掉下来。好，那其实我们完成的是一段动画。那当然我们并不是说要完成动画，只是说它中间的每一格你都可以留下来用。那假设我觉得在中间某一格不错的话，我们这一格就开始让它来做计算。这个时候你可以第一件事先把它转波粒，让它呢就永远固定。转波粒之后，所有动画就消失了。好，那你现在播放看看，没有东西了，因为它已经转波粒。第二个，我们可以加厚度，我们帮它加个 shell。那你会看到它这个有点像塑胶布，会有一个厚度在。第三个，我们加 mesh smooth， 这个都像公式一样就是先加厚度，再加 mesh smooth。那你可以加到1阶或2阶，有看到2阶。那这个时候它布料质感就很真实，而且它是有个厚度在。好，那一般的那个布料就是这样制作的，而且非常的方便也不需要什么太多的建模技巧。然后它为什么会垂到地面？地面是一个弧形它会自动计算，它会把地面当成一个碰撞体。那其实我们并没有画地面，不过这样是 OK 的。好，那先做到这一段就是最后要加 shell 跟 mesh smooth， 做出一个真实质感的布料。